来到都市，为了生活不得已，有一个无熟悉的人，可袂带阮找头路。看起来真高义，可人了想袂到啦。原来伊就是来骗阮要去做条酒咖喱。来到都市，无依无我靠命里，有一个无熟悉的人，可袂着阮去看戏。看起来真英俊，可惜伊是菜花香。交一个放一个，就是天下最无情的。来到都市，已经过去2、3年，有一个真慷慨的人，可袂带阮做恶送。看起来真介意，时常对阮表情意，不过阮恐惊伊。